停更啦。对的，我们停更了，但只限于小破站哦。我跟我哥还将会在这个号继续更新，还没有订阅的宝宝们赶紧来啦，么么哒。感谢一直念叨我的你们，断断续续的慢性咽喉炎可真的是有点烦，老想过来打个招呼，偏偏念几个字就卡壳，老朋友应该能听得出一点变化吧。今天既然来了，就来一个我哥的老稿子吧。我个人最喜欢的一部公路悬疑大作《搭车》。影片一开始就是一把来福枪的瞄准镜，镜头里扫过一片希腊的山丘和小溪，瞄到了一个靓丽的女孩。放下来腹腔是一个长了小翘胡的男人，只见他诡异的一笑重新瞄准了女孩，不行，手有点滑，他擦了一下手汗，一声巨响后女孩没事，是一头鹿中枪倒地。好家伙，原来他们是两口子，男人叫做马德，一个嗜酒如命的报纸编辑，老婆呢叫侯丽，两人九年来的感情不咋地。这次从意大利来到加利福尼亚的周末旅行，原本是想挽救这一段婚姻的，没想到啊，马德还是酒不离口，这让侯丽烦透了。马德还变本加厉的上来动手动脚，侯丽气愤的想要推开他，车子一个急刹，好险停到了桥边。酒意上头的马德一把扑倒了他，从刚开始的极力反抗，哎，到后来侯丽渐渐的开始配合。傍晚在露营地里，马德的酒也没有停，他天性玩世不恭，什么都不在乎。在和新朋友打招呼的时候，他就会假装喝断片，不记得自己名字了，然后去开自家的房车门，让在换衣服的侯丽丢人现眼，侯丽简直要气炸了。可马德依然毫不在乎，再次抱起了他。门外的美国邻居都听呆了，意大利人都那么open的吗？晚上在篝火旁，来露营的朋友们一起唱起了乡村民谣，只有马德心不在焉的，他的眼光又瞄向了对面的小情侣。侯丽气得就要走，喝得烂醉的马德在跟来的时候被帐篷线绊了一个大跟头，把手还给扭伤了。一回头他又和邻居吵了起来，这种男人侯丽真是受够了。第二天旅程继续，在风景秀美的内华达山脉里，他们的拖挂房车蜿蜒驶过，这一段真的太哇塞了，让我们暂且淡忘了两口子一路来的不停拌嘴。前面有一辆车抛锚了，马德不想理睬，可好心的侯丽却停了下来，坚持要带人家一段。镜头回到那人的车里，赫然躺了一个中枪的男人尸体。其实刚才电台里也播报了，不久前发生了一起银行劫案，犯罪嫌疑人还在逃，就是这个小伙了，法克。精彩的公路故事就从现在开始了。吊儿郎当的马德和他一见面就是火药味十足，一阵尬聊后，车里就只剩下了法克的口哨自嗨。马德不耐烦地打开了广播，警方已经抓获了一个受伤的同伙，其余三人驾驶两辆车还在逃，法克也就不装了，露出了真面目。马德在狂笑中揍了他一拳。车停下后，两个男人扭打在一起，眼看手腕受伤的老公占不到便宜，侯丽下车去帮忙，被法克一拳抡倒。马德去抄家伙，没想到法克的家伙更猛。好吧，你有家伙，你是老大。随后法克好好羞辱了侯丽一番，在枪的威胁下，两人只能接着开车上路。广播还在继续，法克一伙抢劫了银行的200万刀。听到这里，法克命令马德关掉广播，他可不想让两人知道更多的抢劫细节。法克警告他们一会儿肯定会遇到路障。警方找的是三个男人，而他们是一对甜蜜的夫妻，加上好朋友法克来旅游的。在手枪的友好教育下，两人愉快地答应下来。点完一根烟后，马德在火柴盒上偷偷写上了 SOS， 藏了起来，有点意思了。就在法克得意地调戏两人的时候，后面来了两辆警用摩托，在岔路口停下后示意要他们停车检查。侯丽有点慌啊，毕竟第一次碰到这种事儿。马德还挺镇定的，给警官看过身份证后，偷偷地把火柴盒翻过来。警官心领神会，就在准备喊同伴的时候，法克动手了。残暴的法克偷鸡成功，给他侥幸躲过了一劫。他们越开越偏，草木也渐渐稀少。法克发现了马德的小把戏，连侯丽都在吐槽他的小聪明，差点害死了他俩。法克得意显摆自己的精明能干，还给马德看了满箱子的马尼。他的目的很明确了，一路往南逃到墨西哥去。车子快没油了，
在一个偏僻的加油站，他们停下车加油。在法克的指挥下，侯利到店里去买烟酒，他想偷偷的让老板报警，倒霉的是老板不懂英语，简直就是鸡同鸭讲，也只能无奈的放弃了。车里的法克突发奇想，想要雇佣马德一起结伴去墨西哥，他可以花$10,000让他写独家报道。他得到了安全，马德赚到了马尼，1+1=2。马德有点心动了。他们刚走，房后就闪出了一个男人，他上了车跟了上去。没错，他俩就是法克的劫匪同伙。前面的车里两个男人在酒精的刺激下，对于未来的计划兴奋不已。看到在一旁一脸蒙圈的侯利，他们甚至想到了书一定大卖，电影公司也会找上门来。想到这里，两人都是开心的狂笑起来。傍晚，他们停在一个小湖边过夜。侯利去了车里，打开了柜子，呆呆地看了半天，那里面藏了两把来福枪，他可以拿来对付法克，但法克前面挡了马德，他没有把握。小溪边按下了录音键，两人已经开始了小说的开头。边看着在做饭时侯利的亮影，法克从他的家庭开始讲起。他父亲是个普通的邮电工人，母亲是家庭主妇，很和谐的一家三口，巴拉巴拉地说了一大通，根本就不像马德所想的，一切罪恶的源头都来自于一个悲伤的童年。但法克的眼神啊，就没有离开过侯利。吃饱喝足后，他还是把马德绑了起来，把侯利叫到了瀑布上面。侯利刚想走，被他一把抓住了脚踝。马德气得在下面狂吼。这时两记清脆的枪声响起，法克中弹掉进了小湖里，再也不见了人影。两个劫匪同伙从后面现身，一通翻找后，他们找到了赃款，都乐坏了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变故，小夫妻俩直接吓傻。还好马德反应够快，说服了本来要干掉他们的劫匪，答应配合他们一起过境，这才躲下了枪口。第二天逃亡继续，和昨天不同的是，盯着他们的一头狼换成了两头狮子。中午的时候，后面来了一辆卡车，一直鸣笛想要超过去，可山路就那么宽，让了他，侯利他们就要掉下悬崖了。卡车不管不顾径直撞了上来，差点把他们挤下去。接着又是第二下第三下，房车都快散架，两个劫匪在房车里被颠得隔夜饭都快吐了。侯利吓死，只能死死地抓牢方向盘，不能让车子失控。终于在前面稍微宽一点的地方，卡车快速超了过去，停下了车。侯利趴在方向盘上嚎啕大哭，一个劫匪跑下来，对着卡车就是啪啪几枪，意外的是自己反而中了弹，倒了下去，另一个也是手臂挨了枪子。马德看到机会来了，就想要去捡地上的手枪。卡车门打开，开车的竟然是法克，真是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啊。法克毫发无伤，看样子昨晚并没有中弹，这头狼又回来了。他让马德把两人弄到卡车里，一脚大油门后跳了车，卡车一路窜下了山坡，叮咣几下，这一招够狠的。相较于直接干了他们，他这么做会让跟踪而来的警察们迷惑半天了。暂时度过了危机，墨西哥还是得去啊。来到了一个偏僻的荒地，法克决定今晚在这里过夜。点起火堆，吃饱的法克色迷上头，就准备对侯利那个啥。马德不服来辩，却被他一拳抡倒，他被绑了起来。就在老公能杀死人的眼神里，侯利度过了他人生中最为羞辱的1208秒。晚上的凉气袭来，法克把侯利叫到了车里，把马德留在了外面。他不想等死，奋力扭到了火堆旁，用脚弄破了酒瓶，捡了一块磨断了绳子，刚想要解脚上的时候，法克开了门走到了他跟前。明天就能到墨西哥了，马德对他来说已经没有用了，他拔过家伙来准备干了他。马德一看大事不妙，刚想把酒瓶砸过去，枪已经响了，中弹的是法克，名场面来了。侯利端着来复枪出现在了房车门口，也就是电影海报上的那一幕。受了这么多委屈和欺辱，他在最后一刻干爆了匪徒。失魂落魄的马德缓步走来，把老婆扶了进去，帮他穿上了衣服后，侯利哭了。他是属于正当防卫，如果报警的话，警察们会理解的。可马德并不这样想，他出门去捡起了两把枪，确认了法克已经凉透。回到车里，他跟侯利讲了自己的计划，没人看到他们和劫匪在一起，所有人现在都死了，他们只需要离开这里，那200万就能独吞。侯利吓坏了，那可是银行的钱。马德自有他的一套，
银行丢了钱，保险公司会赔，保险公司呢，就是我们这些小老百姓养活他们，现在该是他们拿些回报的时候了。马德想要赶紧离开可引擎，就是空转不动弹，下去一看，原来是轮胎陷进了泥坑里，两人忙活了半天，硬是把电瓶给弄坏了。这下好了，他们被困在了这里。就在两人埋怨对方的时候，马德突然听到了些什么，完了是远处传来了警笛。马德慌忙把法克的尸体拖进了房车里，远远的开来一辆破旧的卡车，下来了一个大爷，马德长舒了一口气，大爷是本地人，答应帮他们搞定车子。第二天，两人开着修好的车来到了一个服务区，看到他们点了一大堆好吃的，隔壁的几个小年轻就想要马德救济一下，马德当然是恶语相向，可侯利丢了一张大钞过去，还跟马德说，小气什么呀，你现在可是百万富翁呀。吃饱上路，侯利突然想到法克的尸体还在后面呢，得抓紧处理掉才好。灌了半瓶威士忌的马德不耐烦了，说他自有想法，现在还没到时候。后面那两对小情侣跟了上来，模仿着暴力摩托去踹他们的车门，还对马德吐吐沫，爽了几下后就扬长而去了。马德把气撒在了侯利头上，怪他去招惹了那些摩托党。侯利反驳他，不是我招惹法克，你现在能有200万？马德一想也对，大笑了起来。没想到啊，半路还是杀出个程咬金。那几个小年轻在路上撒了润滑油，车子突然侧滑失控，一头栽到了山坡下。还好车子没有爆炸，但两人被撞得七荤八素，不能动弹。小年轻走过来，摸走了马德口袋里的300刀，得意地走了。他们万万想不到，白白错过了200万。侯利的伤势很严重，不停地呻吟哀求马德去帮他。马德的眼里闪过一丝狡黠的冷光，他安慰侯利一会儿就回来。他去后面脱下了法克的尸体，塞进了车里，随后得意地说，我琢磨了几个小时了，不知道怎么处理掉你们那群白痴，可算是帮我解决问题了。原来他早就想来个一石二鸟，既拿到钱又能干掉侯利。侯利心里那个气呀，可是眨巴了几下嘴，什么都讲不了，最后一口气没上来挂了。马德把一桶汽油都泼在了山坡和车上，美滋滋地点上一根烟，抽上一口丢了下去，火龙一路蜿蜒而下，车子燃起了熊熊大火，烧了个一干二净。镜头一转，拖着皮箱，马德拦下了一辆车，一部反转不停的精彩公路片，三位影帝级别的演员配上优美的风景，华丽的分镜，贡献了一部就算是在意大利黄金年代层出不穷的佳片里，也能排得上号的好电影。拜了个拜。